稀土厂莱纳斯的营运执照究竟能不能更新？今天有了答案。莱纳斯稀土厂确认获得原子能执照局同意，批准延长营运执照3年。不过，科学及工艺部长郑立康强调，当局驳回了莱纳斯公司的要求，延长营运执照的条件不变，也就是莱纳斯今年7月之后不准在我国进行会产生放射性废料的活动。这几天盛传莱纳斯稀土厂在我国的营运执照可能不获批准延长，一度拖累莱纳斯在澳洲上市的股价。不过情况今天明朗化，莱纳斯证实已经获得原子能执照局批准延长营运执照3年。莱纳斯向澳洲交易所呈报的文告指出，在维持相同条款的情况下，位于关丹德宾的稀土厂获得延长营运，而相关条款就包括最迟在2023年7月之前把稀土金矿分解和洗涤厂迁移至海外。不过莱纳斯会针对此事上诉，要求撤销。不过科学、工艺及革新部长郑立康指出，莱纳斯申请更新营运执照中提出取消原有4个条件的要求不被当局批准。他指出，莱纳斯已经接到原子能执照局的通知，也就是莱纳斯要求撤销关于禁止分解和洗涤、生产水利氯净化固体和从澳洲进口稀土金矿等4条件的要求不被允许。也就是说，今年7月开始，莱纳斯不准在我国进行任何会产生辐射性废料的活动。部长表明，将在明天就此事召开记者会，解释相关的决定。莱纳斯方面则表明，将进行行政及法律上诉，以确保莱纳斯作为外来直接投资重要雇主及大马经济贡献者之一所需得到的公平公正的对待。莱纳斯是在2012年在关丹设立莱纳斯稀土厂，并在2020年更新运营执照，原定今年3月期满。